覆爱如伞，遮风避雨美文，覆爱如山，顶天立地美文，一撇一捺写人生。爸爸的爱对自己节节省省，对你却大大方方，他不言自威，仿佛一切都能解决，带着我们勇敢看人生。长大后他不再为言，爸爸的爱是无言的，爸爸的爱是无尽的，拥有父爱的人就是幸福的。祝全天下的父亲节日快乐，幸福安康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